大家好，我是默克生。最难解决的小鸟的洗澡水供水问题已经解决了，现在用这个水桶通过这个 WiFi 浇花，每天定时1分半钟，可以保证这个水位平衡。但是还有一个最头疼的问题没有解决，就是这小鸟啊喜欢站在这里玩，它玩着玩着就会往里拉屎，它拉完屎这个水最多保持2天就臭了，就这水它还喝和洗澡。我想过很多办法，包括把盆里的石头垫高，让它在这个位置站不住，给它俩多弄几个水盆，最多的时候它这里边有4个水盆，这个倒是起到一定效果。有些水盆呢，白姑娘胆儿小，她不敢下，就变成花公子的专属了。有些盆里的水呢，也能保持个10来天，但是最终还是会脏的。所以为了彻底解决这个问题，我想了一个办法，这是专门吃鱼屎、乌龟屎的，打开看看吧。哎呀妈呀，就这玩意儿，和我想象的完全不一样。图片上很小吧，什么黄金？嘿，行了，试试吧。哎呀，我都想骂人。和那个他那个网上一点都不一样，这种螺我在野外随便就挖了。哎呦，我花了60多块钱，还有这河蚌，你看了吗？他说什么黄金河蚌、观赏河蚌，哇，那个图片好漂亮啊！这个还普通的，气死我了。这边是那个螺，右边呢是黄金河蚌，我的个妈呀，差别太大了，这么脏，我都不敢往我的鱼缸里放。看看这个样子。着急把鱼弄死了，看得出来啊，有些评论绝对是刷出来的，那些骗人的视频。鱼缸也到了，看一看，包装还挺好，拿出来试试吧。哎呀，这玩意儿太脏了，我感觉不行啊。这个两个螺还活着，有一个河蚌都臭了，扔了。这鸟估计受不了，它比那个鸟屎还脏了。扔了，这东西还不能放生，放生的话它对那个本地的物种会有影响，只能牺牲它了。要不先把螺扔了吧，螺实在是太脏了，看得我好恶心。这个河蚌也不知道是死是生，但多少还干净点。哎呀，这里面还有一些不明生物，哎呀，我得重新刷一下鱼缸。这些东西怕爬鸟身上的，先把这河蚌养在这里边吧。这个鱼缸刷好了，这样呢就是循环水，小鸟以后在这里边洗澡啊、喝水啊都没问题了。而且它两个人看样子还是挺喜欢这个东西的。然后在这个盆上打上几个眼儿，这样它拉了屎就会漏下来。我在鱼缸里边再放点水草，这样形成一种过滤吧。至于怎么清除这个粪便，还是要再考虑一下。那个螺肯定是不行，太脏了。不知道清道夫行不行。然后水位大概保持这个水位就可以了。我还有一个备用盆，先用那个备用盆打眼试试，看看效果怎么样。好了，打好了。一边3个眼，这侧面还有2个眼进水的。鸟屎应该可以漏下去，试试吧。好了，现在是大功告成，这个小鸟还比较喜欢，这也算是一个生态养鸟吧。目前看这个效果不错。那么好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，再见。